这段时间给你添麻烦了，多谢你。你要走，把你买的那些东西都带走。我带不走，送给你了。我才不要那些破烂呢。什么破烂啊？这些东西都是我精心挑选、仔细搭配的。那你还说走就走啊？说不要就不要？嗯？你有没有想过我？ 想过什么？你有没有想过这些破烂的感受啊？我懒得跟你扯。等等等等，给你看个东西。这个。 你在家里安了监控，你偷窥我？我对你的隐私没有任何的兴趣。装监控是为了掌握家里的情况，保护你的安全，这不叫偷窥。结果歪打正着，就拍到你朋友干这事儿。他是有原因的，他换的那些药，对服用者的身体也没有很大的伤害。 不管他是什么原因，不管他是什么理由，我发现我的药被换了，我拿去检验一下，没毛病吧？没毛病。那你还要走？你让开！你松开！你松开！别闹了，小车。你松开！我不是冲你。那你冲谁啊？我不想说。 那么还是冲我吗？我没有，我不是冲你，真的。我只是今天太烦了。首先是知道你拿着我的药去检测，然后我就很气愤，我去我去找了米谷，本来只是想找他抱怨几句的，可是没有想到他跟我。算了，这不重要。只是所有的事情都堆在了一起，我现在很乱，我不知道该要怎么消化。我需要时间，我希望我自己冷静一下，我把思路捋清楚。至少现在我不想看见你，梁木泽。不行。 你让开！你这你你,你！你,你不想看见我可以，我可以走，但是你不能走，尤其是晚上。 管着吗？我没管你啊，我是需要你。我表妹月底就回国了，那是你的事儿。我已经把号码发你手机上了，帮我接一下凭什么？她也住这儿，你们两个搞好关系，好好相处。嗯，她住她的，我又不住。帮帮我，下属。 好吗？我真的走了，有事给我打电话，但是我不一定能接到。哎，我还没有答应你呢。还有个事，我得跟你说。我不想听。算了，你说吧，赶紧的。我表妹，梁少雪，她有成人多动症，精力不能集中，控制不了情绪，还有间歇性抑郁症。 随时都可能昏睡过去。什么？所以你接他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他的状态，小心，小心，好吗？你明知道他有病，还让我去接他？你是医生啊？我是心外科的医生。医者仁心啊，都一样嘛。而且除了你之外，别人接我也是真是不放心，所以只能是你一下厨。少给我戴高帽。行了，乖，大喵，回来给你买糖吃。 夏初，下车我买了流沙包，放在冰箱里了。这次没人跟你抢，别吃撑了。笨蛋，买这么多，我一个人哪吃得完啊？我也要吃，分我一点。